你知道你老婆昨天晚上都干了什么勾当吗？她说有点事。可不就是有点事儿吗？大半夜的约我换了麻将，结果怎么着？我他妈一晚上连一局都没赢过，连个自摸都没有。嘿，谁呀？这一大早的。放心大胆玩。 下次输了，我再替你赢回来。你们两口子，行，真厉害。